哇，这个是谁做的呀？乖乖，是小叔做的吧？我跟爸爸一起做这里的。还有这个粉圆哦，这个还有圣诞老公公，送我要挂在上面呐，挂在这里好了。啊，怎么这个灯没有亮？这么大的圣诞树这里灯，那这个是迷路哎，他迷路找不到家了啊！这是小乖的臭袜子，好臭啊！喂，怎么你的礼物掉下来了？小乖，你那个要给他挂好哦，圣诞老公公才会给你礼物哦。哦，对呀，他要给好乖的小朋友哦。可是我看小乖给他丢下来了。哟，你看他给他挂回去了，圣诞老公公要发给你礼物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大型滑雪车啊。咚咚跳跳，咚咚跳跳，咚咚跳跳，咚咚跳跳。哇，那你这里还有很多图，怎么全部都拆得乱七八糟啊？我把一整个这点你。哦，好，那小乖跳舞吗？好，小乖跳舞。这是你的，这不是按这个，这是你的。这是我玻璃耶，怎么有玻璃呀？你也有买玻璃呀？